food of Taiwan。连外国人都称赞的台湾小吃准备要上世界的舞台。台北美食展本周六即将开跑，今天台北市长郝龙斌宣布要向联合国申请成为美食之都。台北市有牛肉面节，有凤梨酥节，甚至有各种各项美食竞赛活动。各位在这方面所做的贡献，所做的努力，让吃的文化，让吃的旅游打下台北市为世界美食之都。芒果冰、卤肉饭、牛肉面，这些可口的小吃在台北美食街通通吃得到。台北要申请美食之都，业者也大力叫好。谈起食品安全，最近频频出包，业者也呼吁，我们要提醒每一个餐饮同业，自己敢吃才来卖给人客，跟我们的人客说一分钱一分货。如果大家只是在销价竞争，在那一种价格竞争之下的红海，那这个我们没有明天。不但有美食免费试吃，本周六登场的台北美食节还有料理大师赛、名厨大车拼，老饕可不要错过这场美食飨宴。台湾喜媽記者蔡佩琪、李冠彦采访报道。